有尝试找一些资料，市面上有的讲就是说什么止鼾枕啊，那其实我是个人觉得没有效。那我问过牙医，有一种叫牙套，止鼾牙套，他说其实这种东西好像效果也不大了，而且做止鼾牙套的人也很少。很早就有听过正压呼吸器，有听过这个名字，听了好几十年，可是市面上好像没有看到这个产品，所以正好来到这边，那个时候就顺便先做一个免费的做一个睡眠的检测，给一个很明确的结果之后的话，那很快就决定来使用这个产品。